产生斜线了，我的身体就倒到浴室这边来了，空间就没有打开了。我们怎么样才能体现这种空间？我刚才讲了，我们头的距离去产生变化，这个时候空间才会打，对吧？女士的头打开了，但我的头还定在这个位置，而不是我的头跟着她的头一起这样，这样我们的空间其实是没有变化啊，只是两个人一起歪的啊。所以男士在走的时候，我们只是去在原地垂，保持垂直的这个状态去倾斜。那我的这个轴还在这啊，女士是更多的一个弧线，男士不要做弧线。 OK， 当过来的时候也是一样，二三还是一样，男士要保持这个垂直，只是换倾斜啊，女士去打开，在最后的时候我们才会有一个转动，然后起啊。更多的时候男士是一个保持垂直的状态啊，对于我刚刚讲男士只是转动，因为我们要保持垂直和这个中心，男士转动这边就会向前，向前然后女士去延伸，就把你的身体男士一定要保持好这个啊。来，大家再来一遍。